看看理想，找100块钱。然后我当时就说，算了，就当了，我今天倒霉吧。然后我就坐在这里玩手机，半小时左右吧。然后突然一下子有个铃声响了，我就起身，他就从床底下爬出来了，一把孩子的刀，然后蒙着一个黑色的口罩。